了哈，我在地经在地人在地经营已经在麻豆已经30几年，啊，我从创业到现在，我们标榜的就是手工自制，啊，我做这个行业，从一开始就是选择最好的肉品，所以在20几年前就跟三化肉品市场成立的时候就一起合作，从肉的生肉的品质跟卫生一起那个进步，所以20几年来哈，我都是用最好的猪肉，就是我们三化肉品市场的肉，替大家严格保管，20几年来都没变。希望这一份坚持消费者看得到。而且我从创业到现在，30年来我就刚开始就合法经营，就都有营业登记。啊，麻善桥是注册商标，这个注册商标已经20几年了。讲这个代表的是说，我们在这个行业要做的不但是要做到最好，而且最主要是永续经营。而且现在因为做了30几年，小孩也长大了，啊，他也都读大学当完兵回来，所以现在我的第二代也开始在传承，啊，所以现在他刚进入这个行业，我教给他的就是这一些古老的技艺啊，因为我很怕做肉品这个技艺失传，因为现在市面上很多都是劣币逐良币，而且也不是自己制作的，就拿别人的来卖啊，所以在一些品质啊、价格上，市场都蛮混乱的。那所以这一方面，我也告诉我的儿子说，一定要坚持最好的品质，因为我们是一家有在麻豆是一家老店，我们有责任，啊，也有那个荣誉。因为看到爸爸坚持了30年，目前刚退伍回来跟爸爸学技术，对店里其实抱持着很多不同的看法。认为应该可以更加的精进，因为本身是学餐旅学科的，目前投入的方面是在工厂的部分，想要尽量可以整理到标准厂房。因为最近食安事件事情的发生，所以我们对品管会更加的严格，从肉的出厂到现在，到我们添加的糖盐都有检验报告，以及现在因为工厂的动线的问题也都有做改进，储藏方面的话也都加了温度湿度计来保持那个产品的新鲜度，按其他的不均匀，所以对一定要那个对爱改半炒，爱改炒半炒，对要翻了，像这是起码在炒肉松，还炒肉松，对，还炒肉松，还是最后加，先芝麻先炒，然后再加进肉松，然后对，最后才加。